手机讯息全都是私人小秘书教导民众如何买卖股票与虚拟货币。诈骗集团透过 LINE 群组邀投资人加入假虚拟货币网站会员，以手机下载 APP 购买虚拟货币，甚至透过每日线上直播分享会形式教民众买卖股票与虚拟货币，其实全都是一场骗局。比较特别是他们还有用一个每天晚上都会有一个线上直播的分享会，他们就是以全球精英操盘手当作名目。这个诈骗集团呢有四个精英老师，那这四个精英老师呢，他们就是每天晚上都会分别的轮流分享一些他们的投资理念啊，然后怎么帮你买股票啊，然后怎么买虚拟货币，然后让民众去选择你想要跟随哪一个老师。如果你想要跟随其中一个老师的话，你就必须要给他50万，然后保3个月。3个月之后呢，这个老师会帮你代操盘你的这些资金，包括去买股票或者虚拟货币，所以你的钱必须要给老师。但是如果你这3个月内要拿回来的话，就要缴违约金。所以这是他们直播分享，而且我发现他分享会办得非常的专业，他们似乎有专业的摄影棚，然后还有专业的美东，就是一些团队在背后做这些东西。警方破获诈骗集团水房，查获手机、电脑主机以及银行存部提款卡等赃证物，还有一台名车。初步清查，至少有20名被害人，诈骗金额高达4000万元以上。其中一名家庭主妇就被骗了1100多万元。被害人投资之后，如果要取款或者是要领回所投资的款项的时候，诈骗集团就在以这个系统故障或者是这个虚假交违约金的各种理由推脱，甚至关闭网站，致使被害人无法领回所投资的款项，是诈骗。警方发现嫌犯还会使用许多假账号，在投资群组里制造参与者众多的热络假象，甚至伪造场外交易平台，假冒虚拟货币交易买卖，诱使被害人信以为真，呼吁民众切莫上当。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